据说在路边流动厕所里抽烟会爆炸，甚至会将整个厕所炸飞。因为我们在厕所的产生的排泄物，在密闭的空间中会逐渐转化为甲烷，甲烷气体极易燃烧，一旦遇到明火，就会在厕所中产生爆炸。在国外，一位男士在流动厕所抽烟，结果引起流动厕所中的甲烷爆炸。为了验证这一流言，史蒂芬·凯利以及托瑞去往了流动厕所售卖处购买了一批流动厕所，同时询问了厕所售卖人流动厕所爆炸的事情。但是流动厕所的售卖人表示，你们可能吃太饱了。而此时亚当也带着欧丽给回来找他们。凯利要负责测量在蓝蓝香、香水、水以及普通状态下，欧丽给能够产生的甲烷是不是足够的。但是凯利第二天一看，却发现这一个装置产生的甲烷气体根本不够爆炸，甚至连燃烧都有所不够。看来甲烷的产生还需要一定时间。恰好此时流动厕所已经送到了他们面前。为了节约时间，现在托瑞他们要制作一个装置，能够给厕所里面输送甲烷。他们将流动厕所打了好几个洞，就这样流动厕所已经能够成功输送甲烷了。为了能够在流动厕所内部点燃甲烷，托瑞还制作了一个点火装置。接下来就是进行甲烷爆炸的实验了。当所有的装置准备好以后，托瑞他们专门找来了消防队员进行消防防护，同时还在流动厕所里面放置了一个假人，模拟有人在厕所里面的情况。史蒂芬控制甲烷输送到流动厕所内部，浓度达到98%之后，开始进行最后的点火。但是最后却发现甲烷根本没有被点燃，直接从通风口飞了出去。最后整个流动厕所里面的甲烷根本不够爆炸，甚至连点燃都做不到。所以托瑞他们准备将流动厕所的所有的通风口都全部堵住，看看没有通风的情况下，流动厕所在刚刚的甲烷浓度是不是能产生爆炸。但是当托瑞将点火装置点燃以后，却发现点火以后甲烷并没有直接爆炸，而是开始剧烈燃烧，直接将假人烧了起来，甚至让整个流动厕所里面都燃烧了起来。最后托瑞他们没有办法，只能给厕所进行灭火，同时他们只能想别的办法，将这个流动厕所炸飞。亚当选择将甲烷计量器调整到下方，然后将重新点火开始进行实验。但是点火以后却发现点火装置好像出现了意外，没有将火点起来。好在附近有消防队员，他们有点火的装置，最后借用了消防队员的点火装置，这才引起了一场爆炸。但是即使如此，爆炸的威力也不够大，根本没有留言中将厕所炸飞的情况出现。不论是欧丽给产生甲烷，还是甲烷让厕所爆炸，都让这一个留言成功被破解。所以除非这个人是在甲烷厂的厕所顶烟，不然很难会发生爆炸。我是但丁，我们下期见。